那飞哥，有根儿面了个小新瓜子儿。不是，你这是推的了吗？还？你看看，你是个条绒的，然后配上这个小拉链儿，是不是特别有年代感呀？怀咱爸我那会儿老年间的小夹克，反正大小我倒是挺糊。你现在穿吧也行，哦，里头还是金丝绒的。哦，你里头也是金丝绒的，你穿吧。啊，你稀罕吗？咱那就这个面料，那都你们挑绒面料。你们妈比撵你呗？还那个给你参谋那的意见，你看你这个人来的。你妈爱吃屎，你也爱吃屎。你天天吃屎呢？那都说你问呢？你也不是那说实话的吗？拿手机我叫牛肉，这牛肉姐们啊，昨天晚上泡上的啊，今儿洗完了泡出来2盆血水，看这个血水多清凉了，不用焯水了啊，在手机上学的。下边搁2个筷子，搁上这牛肉啊。我说话撸我脸，行吗，宝？不懂。我说话也说的撸我脸，然后我干活的撸我手，行吗？要不你说先来我录？你去刷鞋去吧，你拿喝录。我不说，你说吧，我录吧。你会录吗？你都气人大过年是吗？逗呗。看着没呀？这么黑，就是斑斑点点的。你看我给我自个儿写说的。真悲，真悲呀！你跟俺们还没说行吗？你说你在家里多招人恨吧？哎呦我的天呀，真招人恨！在这牛肉啊，泡好了，这不大块大吗？露出来的没东西了，大着点更好。这块最对了。镜头一样，漂亮。哎呀，漂亮！大城堡。哎呀妈呀，操！大城堡。咱们先炒个酱料倒里头，再炒个汤参倒里头。搁这香叶儿，搁这大料。大料。辣椒呢？别不香的。俺发现你这拿着手机碎来了，你这腿碎，你是找角度，那这也服了你了，你呢？哎，还有山楂片呢。搁这山楂片容易烂。搁这山楂有嘛放嘛嘛，那个花椒有什么放什么，再搁这葱姜 ，OK。给我切。用不着你切，这个你个娘们活啊，没葱了，买葱去。我去买的葱。切点姜啊，家里有嘛料搁嘛料啊，我也搁了一个卤肉包，来点葱姜啊，姐妹。哎呦，我粘了姐们儿。行了，不说废话了。这个粘锅的我呀，你买了大葱你都进来吧，你往什么呀你？你买了大葱你都进来，你往什么呀？跟个猴似的。我大葱烧咱们吃么呀？炒菜。咱妈这原来根儿弄什么呢？熏汁呢。你跟他说过那个吗？哎呦，他可葱子糟践了，你给我拿去了。掐手去味这个东西。这会儿我也掏出来我也。好给你吃。掏出来给你烙葱花饼吃。别上那烙葱花饼吃。行，这会儿我给你烙葱花饼吃。相信。你个死有多大气的？你个死的冲冲的香！你会过日子吗你？我他妈你这，你这扔了根不扔里头是香。没事。我让你录东西，别对着我脸录了。你瞧你搁那给我录的丧气的，死孩子！你干不了一点人事，大过年你找那嘛味儿？接下来咱们开始炒料啊，姐们儿。咱用这个，你瞧你揍去。干姜、干黄姜，还用这个大姜和咱们家这个大姜啊一块炒。干就完了。干就完了。过年了。倒点大姜。你一炒得出。倒点大姜。实上的。你会说话吗你？怎么这么四溜不懂啊你？你这么四溜不懂洗谁呀？大过年的。这个老六我真的服了。
再有点干酱啊，干酱咱们全倒上多吗？不多，嘎巴。不多，这些个牛肉呢，全倒里头吧。干吧。少搁点酱油啊，这个酱倒出来应该色儿好看。干就完了。干就完了。给它卸卸，卸时候好焯，卸细点儿。细焯的颠难调一下子行。我这还焯呢。还焯呢。先下葱姜，这葱姜全变香了。这会儿你削完了料了还麻麻哒吧？先把葱姜煸出香味儿啊！呀，别给我那热开尖儿啊，弄高了，看这边，这边高了没事儿。葱姜炸完以后，加上这香料啊。真香。香吗？香吧。把这个料啊给它煸炒出来香味儿，煸成糊了，有一点微微的发黄了啊，有一点微微的发黄了。我说话，我说话，行吗？有的都看不见，本来这音儿都噪音的大。来，把酱倒上，对着大火炸下来，炸这个酱。倒上点白椒。生抽什么的、老抽什么的都搞上这儿，生抽、蚝油，搁上点老抽，没有老抽了，来点老抽，这儿大点儿，把这个酱香味儿给它熬出来以后，我就加水，这料包扔进来啊。这点水开了，都可以倒火了，关火，啊，倒进去，正好一大锅，冰糖炒个糖色啊，开始冒泡啊，差不太多了啊，冒完了泡，冒完了泡，它不冒了，来，小水往里头一倒，倒呀，怎么还用冷倒 ？OK。这小事儿行不行？它凉不凉？啊，开了锅以后，倒入牛肉里，好分。倒里头，起锅，费了事了，姐们儿。那俺们大锅牛肉也是，不能一开嘛，倒大锅吧。我拿端东还锅呀，搁这个篦子，倒锅。妈儿这都装热了。还得加水啊，做的开水啊，别倒凉水，做开水。我又放的生抽、老抽，姐们儿啊，肉忒多了，再整上一个卤肉包，这是水啊，你炖上个叉子，这么子压着它来，行，盖上锅盖吧，炖着它吧。姐们儿啊，先卤它1个小时，咱能放盐啊，姐妹，看这血。哇，真好看！大葱烧肉，有过年的气氛了吗？姑娘，有了。熏肉炒大葱，哇塞，哇塞！大葱烧肉炒菜花，熏肉，不是熏猪瓜，大米饭。对了呵，来给我点这。盐了，别放盐了，别放盐了，姐们儿，哇，真得哟，这个手，尝着口去的来啊，因为这酱子都咸，搁咸了，来点盐，这些个呀？这锅肉多呀，倒上了半袋盐。这是炖了将近围着40-50分钟吧，快1个钟头了。那小火紧着它才行。好不咸，全倒上吧。倒上了将近多么点盐，不咸咱再放啊。吃饭，行吗？高一雄这饭？行。行吗？你熏着猪蹄好吃吗？太香了。太香了，飞哥吐了一口，
行吗？哇塞，哇塞，哇塞！这过年也不见了啊，吃小的喝辣的了。过年喝酒吃肉，大口喝酒，大口吃肉呗。哇塞！我今天也破例吃一个，我破例吃一个小卷卷，看着筋，嘎嘎的，看着筋，加点醋味。都进肉了吗？你们姐们儿？玩他妈上岁数了，找不着那个过年那个感觉了。这年过的，你是个小啥了？适合味儿花。明儿给俺找上大鸡来吧。今年的最后一个鸡，28鸡，倍儿热闹。等一下啊，大凤啊，我得录一下啊。姐们儿啊，这个牛肉炖了将近2个小时吧，然后这筷子这么一插，看了吗？插进来了，这个肉都应该行了。啊，盖上锅盖儿，给它焖的泡的3个小时吧。这样开着直播，这样那个拍的段子啊。中午逛了个小街，这回来了啊，这小牛肉，这小颜色行吗，姐妹？这不是外瑞骨的吗？very good 吧？凉了吧？就是让它泡着，这回应该是成功。接下来啊，我这泡了整整的半天了啊。然后你爱吃咸味的，再泡半天，再泡也行啊。明儿想吃咱就再放上。包子，我这个包子长到一块了。它不是长一块的筋，切时候不能散说。俺都是那么个意思吧，兜里越紧越好。行，看了吗？给它一块一块的这么包起来，包起来你都放了哈，没有暖气的屋里，干面子可以给它切盘了啊。OK。